审吴志伟台北报道，周董周杰伦连续四年担任中国新歌声第三季原中国好声音导师。有媒体报道，原本他有意跟着那英离开，后来被节目单位开高价挽留，并从过去一季酬劳约 1.2 亿元台币，本季调涨到 1.8 亿元台币，平均每集1500万元台币酬劳，约同本季在内。周董四年在此节目共赚近 5.4 亿元。据苹果报道，过去歌声固定四名导师，一名女导师名额都由那英出任，如今那英辞退，制作单位原本打算找与那英资历相当的王菲，但口头探寻意愿被以不适合婉拒，于是将目标转向台湾资深唱将。据悉蔡琴与苏芮被节目锁定邀请，蔡琴拥有好口才，每年将近50场巡演，亚洲知名度高，苏芮凭一样的月光走红中国，近年常在当地演出，张惠妹、那英、王菲等歌坛天后也都曾翻唱过她的作品。周杰伦外传因中国新歌声第三季四年赚近 5.4 亿台币，资料照记者潘少棠社，中国新歌声锁定蔡琴担任新任女导师，资料照记者赵世勋社，苏芮被中国新歌声锁定担任新任女导师，资料照风花提供。